看来看去还是方言跟杜梅过的滋润啊，快羡慕死你们了。是啊，我跟贾玲整个一对倒霉蛋。瞧这俩还挺惺惺相惜的，干脆你们俩组成一家庭得了。哎呦喂，可算有人替我做主了。贾玲，别慎着了，过了我这村可没有这店了啊。你死了这条心吧，我就是宁愿给方言做小，也不会屈就跟你的。说你心坎上了吧？没错，这话我爱听。贾玲，还拍手娟，反正你们最近也没什么事儿，子藏来我这儿散散心了，杜梅休息，可以给咱们做好吃的。好啊，好啊。你停飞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嗨，估计那帮人早看我不顺眼，抓点把柄想整我呗。有什么呀？过几天还得请我回去上班。不到半年，你可被停飞两次了。怎么了？最后大不了辞职。说的轻巧，你别意气用事啊。辞职就辞职，没饭吃就过来，有我一口就少不了你的。这是你说的啊，你养着我。没问题。我就怕你养不起贾玲，人家开销可大。没事儿，从你以后开始节衣缩食，大不了你们吃糠委咽菜呗。贾玲，有我呢，咱不至于回到旧社会去。方言，不够意思了啊！你就忍心看着哥们流离失所、沿街乞讨啊？不能，我方善人干不出那么没良心的事儿。感动感动，这才是患难见真情呢。嗨，有什么呀？实在不行，大不了我傍一大款，拿他的钱养着你。不是，要真能这样，贾玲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表达我。那你就默默地为我祈祷和祝福吧。贾玲，你是开玩笑呢，还是真有这想法了？哼，就他，别让人大款玩了，还都不知道呢。那不一定，有钱人也不都是流氓。哎，这话贾玲，你看人秦康那么有钱，还就是对杜梅一往情深，不改初衷。歇了吧，你怎么知道秦康就没祸害过别的女孩啊？你真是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啊！你们都别争了，看我哪天找一个给你看看，绝对比秦康有钱。哼。棒子，棒子，棒子，棒子！行不行啊你？老是你喝，高处不胜寒了。哼，快点，来，来，棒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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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球，棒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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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老虎，师弟，喝吧。出窍，咱撤吧。没事，甭理他，再玩会儿。杜梅，那我们走了啊。走啊？太晚了，要不睡这儿吧？要睡咱俩睡，让方言睡沙发。没事，吉姐床够大。慢点啊，哎。啊，走了啊。小心点啊！没事，来玩啊！哎，thank you.
杜梅，杜梅，你看见牌了吗？不知道。我就搁这桌上了。你收拾屋子会没看见？自己东西不放好，找不着赖别人。哎，找不着算了，还得买副吧。超市能送货吗？不该呀。我刚买了三副新牌，怎么会都不见了？看我干嘛？我没拿。算了算了，别打了。打好几天了。哦，我正好也有事儿，要不咱改天吧啊。反正我们先撤了啊。这事儿怪了。走了，不再待会儿了。啊。改天再说吧。慢点走啊。杜梅啊，杜梅，你那点小心眼以为谁不知道呢？杜梅，杜梅，我知道你没睡。你怎么不跟他们出去玩啊？跟贾玲在一块儿是不是特高兴啊？别又扯远了。今天你可有点过分啊！以为别人看不出来呢？看出来才好呢，这家又不是棋牌乐，想玩出去玩去。有你这么当朋友的吗？他们俩最近都不顺，咱得帮人排忧解难不是？那我还不顺心呢，你怎么不帮帮我呀？你有什么不顺心的？说呀。没词儿了吧？要说人贾玲对你多好，每次咱吵架，她都站在你那边。上次拍婚纱照，她还特意来劝我，挺会体贴人的。呵，那她要不劝你，你还不跟我结婚了？他那么会体贴人，你跟他好去啊？发现你这人特刻薄，没劲。说你小情儿，你不高兴了？你有病吧？我有病，我病大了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们俩一直勾勾搭搭的。你说你这人多没劲！你要那么巴不得我喜欢他，那我就喜欢他。干嘛？君子动口不动手啊！就动了，怎么了？喜欢一个试试。试试。